虽然我是一个躺平的肥宅女，但在画画这件事情上，我是认真的。由于我裸辞回家画画，荷包渐空的我没钱出门旅行，但夏日来临，我又非常想去海边，于是我决定画一张比基尼海滩的画，满足我遏制已久的玩耍欲望。这一次我继续延续了画兔子系列的时候的灵感，画的是4只粉皮小兔子一起去海边玩，就很像我跟朋友一起出去玩的时候。每一只小兔子都有自己的穿衣风格，它们都戴着自己最喜欢的墨镜，主要的穿搭选择的是多巴胺和 Y2K 的感觉来表达。果然彩色什么的和海边真的是好搭。中间的2只小兔子在干杯，给他们画衣服其实超有意思，就好像自己真的穿上了一样。刚好最近很想买一件小背心，那就让小兔子来先帮我试穿一下吧。左边的一只举着冲浪板，右边的一只刚游完泳回来。说实话，我画的这个短裤我好喜欢，好想穿啊！有没有相似的款式卖啊？来贴个膜。参考了一下实际的海面，感觉好像颜色会比天空更蓝一些，所以我用到的颜色是湖蓝，然后搭配了一点春日青去做了一个渐变。我想要阳光明媚的感觉，所以我画了很多很大朵的云在海面上面，还做了一些小小的浪花。我在他们面前画了鸭子游泳圈、沙滩的玩具，还有购物袋，还有小桌子，偷偷留了一个小水印，这是我的名字。撕膜时间。我的小兔子们在海边开 party 晒太阳，穿着漂亮的衣服，美美的享受夏日的海风。最后一起来看看成品吧。